空调开26度害了多少家庭？幸亏空调师傅提醒。每到盛夏，空调房里的26度仿佛成了安全温度的代名词。社交媒体上，空调开26度最省电，26度是人体最舒适温度的科普帖铺天盖地，甚至有机构宣称26度能减少空调病发病率。然而，近期多位空调维修师傅在社交平台发声指出，盲目设定26度可能引发设备故障、电费激增，甚至健康隐患，部分家庭因此损失数千元维修费。这一反常识的提醒瞬间引发全网热议，被奉为黄金法则的26度究竟藏着多少不为人知的陷阱？要理解这场争议，需先拆解26度神话的构建逻辑。2005年，中国标准化研究院牵头制定房间空气调节器能效限定值及能源效率等级，首次将26度作为节能测试的基准温度。此后，媒体将这一技术参数简化为26度最省电的消费建议。加之公共卫生部门对空调病的警惕，26度逐渐被包装成兼顾健康与经济的完美温度。但现实数据却给出截然不同的答案。家用电器研究2024年抽样检测显示，全国 36% 的家庭空调存在因长期设定26度导致的压缩机过载问题，其中 12% 的故障直接源于温度设定与使用场景的错配。空调师傅们揭露的第一个陷阱是26度与房屋保温性能的矛盾。以北京某老旧小区为例，其墙体传热系数达 1.8 万，远超新建节能建筑 0.5 的标准。当室外温度35度时，这类房屋每小时需额外消耗 0.3 度电，维持26度室温，相比保温良好的房屋能耗增加 60%。更极端的是，南方回南天场景，湿度超 90% 时，空调除湿负荷激增，若仍强制设定26度，压缩机将长期高负荷运转，故障率提升3倍。上海某维修平台数据显示，2024年6月因湿度问题导致的空调故障中 78% 的用户习惯将温度锁死在26度。设备损耗的连锁反应更令人心惊。空调压缩机设计寿命通常为8至10年，但长期在26度临界点运行会加速磨损。格力电器实验室的耐久性测试表明，在35度室外环境下，连续30天将温度设定在26度的空调压缩机轴承磨损量比设定28度的机组高出 42%。这种隐性损伤在保修期内难以察觉，一旦过保，更换压缩机的费用高出2000至4000元，相当于普通空调1/3的售价。美的售后数据显示，2023年其处理的压缩机故障案例中， 35% 与用户长期设定26度有关。健康风险同样不容忽视。日本环境医学研究所2021年追踪了5000个家庭，发现夜间将空调设定在26度的群体，晨起咽喉痛发生率比设定28度的群体高出 23%。原因在于人体睡眠时新陈代谢率下降 15%。26度环境会导致二表血管收缩，高度散热效率。更危险的是温差陷阱，当室内外温差超过7度时，血管频繁收缩扩张会加重心脏负担，心血管疾病患者发病率增加 18%。2024年7月因空调温差过大诱发心梗的病例中， 61% 的患者习惯将空调设定在26度，节能效果也被严重高估。清华大学建筑技术科学系实测数据显示，在30平米的卧室中，将温度从26度调至28度，每小时可节省 0.12 度电，按每天使用8小时计算，1个月仅电费就能省下 28.8 元。但若考虑设备损耗成本，长期设定26度导致的维修费用反而可能抵消数年的电费节省。这种伪节能现象在出租屋尤为普遍。某长租公寓平台统计显示，其管理的20万间房源中 43% 的空调因租客设定26度出现故障，平均每间房间维修成本增加600元。面对这场认知颠覆，空调师傅们给出了实用解决方案，根据场景动态调节温度，
白天活动时，室内外温差控制在5至7度为宜，即室外35度时设定28至30度。夜间睡眠时，建议使用26度加除湿模式组合，既保证舒适度，又降低压缩机负荷。对于老旧房屋，可搭配风扇使用，通过增强空气流动弥补保温不足。实测显示，这种组合比单纯设定26度节能 22%。海尔之家推出的 AI 空调已能根据室内人数、湿度自动调节温度。其用户数据显示，智能模式比固定26度模式平均省电 15%。我认为26度神话的破灭，本质上是技术参数简化传播导致的认知偏差。在节能减排与健康生活的双重诉求下，我们更需要基于科学数据的动态调节策略，而非机械遵循某个完美数字空调作为调节环境的工具。其使用智慧应体现在对具体场景的精准响应，而非对单一指标的盲目崇拜。